像这样的快切镜头，用拟声音效也可以做出质感。好，我们来到今天的每日一镜，我把艾丁·罗宾斯这条来自太平洋的声音前半部分做了音效的重组设计，我们先来听一下。我们先分析画面，前面这一系列快切镜头其实里面有匹配剪辑，瀑布向下，脚向下踩，这里是动势匹配；手拨开树枝接树枝的特写可以做声音匹配；登山队员拉紧绳子和系鞋带也可以做声音匹配。另外，一系列快切镜头的人物动作都在动作的顶点上，比如说踩、拨、踩、拉、系这些都是动作顶点剪辑。我们先看前面的音效设计，这是一个大远景的瀑布，下一个镜头是近景的瀑布，一远一近，那么声音就要有区别。所以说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地方的湍急的音效我铺设了2层，底下的这一层音效湍急的音效代表远处的瀑布，然后近一点的我们再叠加一层就是近景的瀑布，这样声音呢就有一个突然放大的一个层次感。我们来听一下这单独的音效。同样的道理，这个地方的浪的声音呢，我也是做了一个层次的区分，因为这个地方湍急的河流画面结束之后呢，就来到了一个房屋的航拍，所以说这个地方的音效设计在前半部分我们叠加2层，然后到后面逐渐给它消失掉，当然也不能突然消失，会变得很突兀，所以说这个地方后面部分就不需要再有了，直接把它拖到后面航拍出现的画面即可。好，我们来听一下这一段。看到没？它就有一个声音的逐渐减小，当然这种声音减小是有层次变化的。这就是音效叠加制造层次的一个用法。好，我们看拟声音效的搭配，因为这个地方脚是向下踩下去，踩水的音效，那么我们直接可以搭配踩水的音效。这个地方脚是踩断树枝，我们同样可以搭配踩断树枝的音效。然后这个地方有一个拨开树枝的画面我们可以搭配拨开树枝的音效。而这些音效呢，都在我的秋实音效库的9号拟声，这里有一个人类拟声这里有一个户外徒步的一个音效文件夹里面有各种户外徒步走路、户外跑踩断树枝、拨开树枝，看音效都在这里，所以使用起来也是非常的方便。我们只需要把它放在相应动作的顶点之上就可以了。当然我除了拟声音效呢，我也是搭配了一些辅助的音效，比如说风吹过树叶的氛围底音，以及为了加强这一块瀑布的湍急，我也加了2个穿梭的 whoosh。 同时呢，系鞋带，因为鞋带本身系鞋带的声音很微弱，但是为了凸显这个动作我加了一个挥棒的whoosh，来加强一下系鞋带的这个声音。所以整个一系列的音效设计就是这样。然后这个天空中滴水下来呢，也可以加一个洞穴的水滴的声音，可以单独听一下它的这个效果。加到这个地方呢，还是比较清脆，是能够清晰的听见的这个水滴的声音。所以我们下次出去玩，如果拍到一些动作的顶点不妨试试搭配一些拟声音效来做一个这样的快切镜头。这个短片的这个工程文件呢，我也会附赠到咱们的音效课程里面。同时呢，这个短片呢，我也是做了详细的拉片分析表格，对每一个镜头都做了一个详细的拆解。大家拿着这个脚本呢，也可以自己去模仿拍摄。凡是购买了99元音效库和音效课程的朋友，都可以免费领取这份脚本，帮助大家学会更多的剪辑思维。OK， 我们下期每日一镜再见。